要不要枕头，家人们？你们要的枕头啊，来，我给你们整啊，开始整，开始给你们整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所有家人们啊，我这样啊，我用后置镜头给你们看，好不好？用后置镜头好看，后置镜头能看到品质，对不对？能看到品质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能看到做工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四件套，等一会儿啊，哦，我还没挂车，你们比我还聪明，等我叫他挂一下车，把那个经理叫过来呀。来，家人们，来，这样我先给你们看一下，好吧？来，先给你们看一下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乱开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把它弄走啊！我真的服了你们，真的。弄一下，弄一下。你们在干嘛呀？真的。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要的，我没挂车。好不好？叫他们挂一下，叫他们挂一下车，挂一下车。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忘了，家人们啊，等我啊。家人们稍等一会儿，稍等一会儿啊。家人们来，你们要的试验套是吗？来，我先给你们看一下，好吧？先给你们看一下来，先给你们看一下啊。你们要的四件套，对不对？棉的，对不对？全棉的，对不对？全棉的，对不对？来，在这里啊，给你们弄好了，好不好？等我给你们整，好不好？等我给你们整，行不行？等我给你们整啊！来，这样，我先给你们整这个东西啊，来，整这个东西啊，整这个枕头来。这个枕头挺好的，知道吗？我为什么整这个枕头啊？你们前两天也知道，彭少这个颈部舒服，对不对？颈部舒服，然后我就今天来呢，我跟这个。经理知道吗？也跟他说一下知道吗？把这个枕头给我搞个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枕头甚至特别好，知道吗？第一个啊，它是艾草的，看没？第二是抗菌菌的，因为我们知道床上用品最容易积累什么？积累那个小螨螨，对不对？小菌菌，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你经常有点不舒服，这里挠一挠，那里挠挠，就因为小螨螨多，还容易长小痘痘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能抗菌菌的，知道吗？是艾草的，所以它闻起来都有一种艾草的香味，明白吗，家人们？没有挂车吗？挂一下呀。在干嘛呀？都在弄好吧？这是在干嘛呢？别急，别急，别急。家人们，等会儿，我真的服了你们，你们是干啥吃的？家人们，等会儿，没有车，我还不知道呢。我没有车，我还没看，我还不知道，家人们，等会儿啊，你们不提醒我还不知道，知道吗？因为这不在我的公司，知道吗？我是在我男朋友公司。咱们第一次走。对，说不定要跟我疯了，家人们，你们不提醒我，真的没注意，知道吧？OK， 来，好了，来，家人们，来，我真的服了，知道吗？你们公司的人知道吗？好好的调教一下，真的好好调教一下。咱们走线上，咱们一直都是线下卖的，好不好？我知道你们一直线下卖，知道吧？嗯，所以说咱们第一次搞，可能不熟悉。家人们，你们知道跟我说话这个人是谁吗？家人们，你们知道跟我说话这个人是谁吗？你们在外面很多那种专卖店里面的家纺，对不对？什么水星家纺啊，什么各种家纺，对不对？他就是源头供应商，知道吗？他就是源头供应商。在我旁边这个人是，他就是源头供应商。这个人是我的朋友，知道吗？也可以说是老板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你们想看一下吗？想不想看一下？给你们看一眼，好不好？你方便露镜吗？还是算了吧，我在。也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所谓的在外面的那种名牌的家纺，知道没有？源头供应商是谁？想看一下吗？想是吗？来看，来看一眼，看一眼，合适吗？这样子啊？不，没事，知道吗？没事，我们家人就想看，打个招呼，来，打个招呼来。嗨，大家好。
知道吗，家人们，来，他就是很多名牌家纺的源头供应商，知道吗？很多名牌家纺的贴牌都是找他做的。这个是我朋友，有家人说彭少，你为什么 跟他说话是这么不客气？是不是？我跟你说话客不客气？客气客气。客气什么？彭总啊，很客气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家人们，你知道为什么我跟他们说话都很严厉？知道为什么？知道吗？是因为我说了，我在工作中是一个非常严厉的人。这个里面知道吗，家人们啊，我跟你们说个实话啊，家人们啊，他们这个工厂知道吗，都是由我投资的东西，知道吧？明白吗，家人们？所以为什么我跟他们说话都是很严格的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让你下面那些人知道吗，做事儿知道吗，有点效率，好不好？有点效率啊。直发的咱们没有搞。行，不说了啊，家人们，说正事，放点过来。来，家人们，来，这个是棉的吗？这个枕头上面这个是棉的吗？是啊。这个是棉的面料是吗？对。这个里面家人们是决明子是不是？对。决明子是不是？决明子是干嘛？是眼睛不好，对不 对？对。眼睛不好，眼睛比较浑浊，这里面全对，全部是决明子，包括睡得不太好，知道吗？中草药的。来，你别瞎说，不要我直播间搞没了，知道吗？这里面都是草草本本浸泡的，知道吗？还有艾草浸泡，知道吗？是抗小菌的，除小满满的，明白吗，家人们？然后这个里面就更牛了，阿家吗？这个是全部的磁疗的，磁疗那个按摩点。你这样啊，这个枕头你今天走着跟我丢两个在我车上去，因为我这段时间颈椎也不舒服，好不好？你有那个磁疗笔吗？磁疗笔呢？磁疗笔啊，拿磁疗笔过来。我在这里，家人们啊，这个是带磁疗点的，知道吗？它是有磁性的，知道吗？来，你看着，阿家们，来。能听到吗，家人们？磁检正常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个磁疗笔，然后专业检测磁疗的，知道吗？所以这个东西不仅知道吗，家人们啊，它不仅用起来知道吗，非常软和，真的是非常软啊，家人们。然后给你们看啊，给你折叠下来，非常软，知道吗？而且知道吗，这个里面是草草本本的东西，有决明子，对咱们眼睛好，对不对？然后睡眠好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是按摩咱们颈部的，知道吗？好不好？来，这个枕头有点大，然后给你看个全貌，来还有点大，对不对？这只能在外卖多少？外卖多少？都是卖300-400块钱一对的。300还是400呀？300，300一般，我们都是发的398。准确价，说准确价。398。398一个是吗？对。398，那你告诉我你们成本价多少？说实话，成本价。没事，你跟我说没事，好吧？成本价多少？我们成本价要100多块钱的。你是不是经理啊？我是啊，你是经理就说话严谨点，是100几，199是100多块钱，109也是100多块钱，你说话严谨点好不好？我们这个成本价我们都做到158的，158是吗？成本价158是吧？对，这里面都是棉的是吗？是，都是棉花是吗？对，棉花啊，家人们啊 ，OK， 家人们，你们在外买多少钱？你们在外买多少钱？家人们，你们有没有买过这个枕头的？来，买过来跟我说一下，你们外买多少钱？成本价158啊！你们在网上这个东西在网上做过吗？我们没有在网上做过。没有做过是吗？来，家人们，你们有买过这个枕头的吗？有买过的吗？很大的一个，对不对？很大的一个啊！我觉得当坐垫都可以，好不好？来，你们买过多少钱？买过多少钱？他说他们成本价158，你买过多少钱？告诉我来。99是吗？有买是99是吧？这样啊，这样来。99是吗？来，99一对是吗？220，有人是买的是220是吧？哦，可能啊，家人们啊，可能有做活动的是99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人家正常价是成本价是158，啊，所以有买220的肯定也有，知道吗？来这样，今天彭少知道吗？说给大家整，就不会要加99，明白吗？来，199，398一对是吗？还有398也对的是吧？138也对是吗？来，我给你们整一对啊，整一对，你这样好不好？他外面他们有说是到底的话是99，对不对？然后有300多块钱买一对的，知道吗？138买一对的，我今天不搞99，我搞88，行不行？不行，你这搞太低了。你想咱们158都一对儿，你搞了88，这相当。砍一半下去了，你这样说，这老板你220一个是吗？有人买了220一个，那说明他没说错，158的成本价没说错啊。你这样好不好？我今天跟我本这是我自己的家人，我就搞这么一次，就这么一次，行不行？就这么一次，
然后呢88我也不要了，好不好？88也不要了。这样啊，所以家人们来，我说个数字啊，家人们来，我说数字你们觉得行不行，好不好？你们觉得行我就整，觉得不行就不整，好不好？88不要，66行不行，家人们？你别乱搞啊，家人们，66可不可以？黄总，黄总，666对不对？哎哎，黄总，你别乱说啊，真的是。你告诉我库存，你等一下就把我的价格都市场都扰乱了，你知道吗？家人们，66可不可以？好不好？有家人说万。这上面打的价格啊，家人们啊，都不是我找人家打的价格，都咱们自己直播间的粉丝打的，看到没有？66大顺，好不好？一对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行是吗？来，我数三声啊，我数三声，你等我一会儿啊。你这样，你就说啊，我今天就搞一次，好不好？就搞一次，然后呢，我不要他们66，行不行？你给我准备200单就行了，200单就行了，好不好？39块钱，给我准备200单。哎，我，你听我，没不用我说了，不用说了，不用说了。天哪，你这差了我补，好吧，差了我补，我不让你亏就行了。但是呢，我不让你亏就行了。但是我让我直播间也不出去说，明你让他们不要出去说，好吧？好，你来给我准备200单，你来补，但是你一定，你们在把这个价格给你们在外面说出去，不说，来家人们这样吧，我给大家整，你彭少你不要66了，39块9。39块9，听我说啊，家人们，39块9，但是你们不要出去说，行的跟我打行的，行的打行。里面是什么芯是吗？这个是棉花的啊，家人们，这个是里面是棉的，这里面是决明子，知道吗？对眼睛好，睡眠好，知道吗？然后这边是磁疗点，知道吗？这个枕头很大的，知道吧？我说个实话，家人们，这个枕头可以当坐垫用的，当坐垫用都非常舒服，知道吗？有家人在外面卖，对，买过对不对？有200多块钱买的，有100多块钱买的，对不对？行是吗？OK， 200单，好吧，200单，然后我数三声啊，你差多少钱我给你补就完事了，你不用那，不用说多了，好吧，行吗？来，200单啊，一对啊，39块9，来，3、2、1，来给我上。如果说这个东西不好，家人们啊，如果这个枕头39块9给你发一对，来，再拿个过来，如果说不好，把彭少取关拉黑啊，如果好。记得啊，不要出去说多少钱，知道吗？你们也知道前段时间有人找我麻烦，对不对？因为价格问题找我麻烦，来到手一对啊，你把这当坐垫坐都非常舒服，家人们，我说个实话，因为里面是，来你们自己看，家人们来，自己看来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来上好了没有？来，家人们上好了啊，就200单啊，上好了。你200单库存有吧？有。有是吧？有。OK， 200单库存的。来，这瓶手术啊，这瓶手术，但是这个改了呀，改了，家人们，有家人们说是什么牌子是吧？你就记着一点，知道吗？你们在很多外面的那种家纺的专卖店里面，都是他们是源头厂方，知道吗？他们是源头厂方，厂家的，明白吗？家人们，人家是源头，你们在外面很多都是他们给贴的牌子，知道吗？给我把这个安上去来，手机在发热，在亮吗？直接吸上去。来，说家人们，这瓶手术啊，我可以这么说，你去找，你去任何直播间找，你看有没有彭少给你这个价格便宜，好吧，自己去找，行不行？但是啊，你们别今天错过之后要跟我要啊，不要今天错过再跟我要。我说的任何东西，我基本上就只搞一波，就搞一波，就这一波，好吧？你也别为难，行不行？好吧，我让我们家人也不出去说，就完事了。好不好？然后咱们速战速决，已经100单了，每个人顶多拍2单啊，不许拍多，顶多拍2单，因为有家里有两张房嘛，对不对？2室1厅，2张床，2单够了啊。3室1厅的那没别怪我啊。这么快抢光了的？对，来100多单的家人们，100多单的，这瓶手术啊，来这瓶手术来，还有70单，还有，赶紧去拍！我劝你们啊，家人们啊。我劝你们啊，这个东西拍2单，知道吗？能拍2单拍2单，但是顶多只能拍2单，多了不能拍了啊！啥玩意儿？抢光了，他们太快了，速度太快了。你别急，我要能再加一点库存，好吗？家人们没库存的，家人们没库存的。再加一点库存，他们没库存的。抢光了，太快了，你的粉丝。啥意思啊？进去人太多了。你试一下，用手机扫一下，能拍吗，家人们？没有了。
390有一个是吗？家人不管外面多少钱啊，我给你39.9块两个，知道吧？你别卖390有一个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今天给你们39.9块两个，啥情况啊？不是，我说200单库存就200单库存呀。嗯。你现在只有135单呢。我让他现在再加一点，别急别急，我让他再加一点。没想到你的粉丝这么快速度，一下子给抢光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如果说你这么搞的话，我会跟你们李总打电话的。没有，既然彭总你说了，我肯定会给你支持到底的。明天的资金我就撤了。不会不会的。然后你们海外的渠道我也不给你们了。哎呀，今天答应你了，肯定会按照你这边。今天别让我掉面子啊。佳木少，等我让弄库存。今天一定让咱们的直播间的粉丝都尽兴哈。那只要是喜欢的、用得着的，咱们让他们都拍照，好吧？我让你不要说200单了，只要等一会儿，等一下，只要有粉丝喜欢，都让他们来拍。这啥情况啊？佳木少，等我上电话。正在加库存。佳木少，等我稍等一会儿。你是故意的吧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告诉我。我说了差多少我补。我知道，我没有故意，真的。你稍等一下，我让他们加。你等一会儿，我打个电话。我被提示了一下，家人们。我跟你们老板打个电话。尴尬了是吗？等会儿这样，等会儿啊，等会儿我说出去话泼出的水，知道吗？我说200单就200单，现在还不够200单，现在只有137单，然后就没了。詹姆斯要等一会儿啊。枕头，给大家的枕头是枕头。詹姆少，等一会儿啊。他找他们老板去了。没事，阿詹姆，我跟你们说个实话，知道吗？本来我不想说了，知道吗？说了呢，感觉在直播间吹自己牛逼没意思，知道吗？这个公司知道没有？他们的资金知道没有？他们的资金。我这么跟你们讲吧，有股份是我的，知道吗？然后他们海外的渠道也是我给他们的，明白吗？所以为什么我来，我能拿到比你外面价格更低，我能贴着票子玩，就这个原因。换个人，我可以这么说，你们去传网上，你们去看，任何直播间去看，谁能玩出这个价格来？因为我是确实想给咱们直播家人整点好东西，明白吧？我确实想让你们100块钱当1000块钱花，就这种原因，好不好？咱们稍等一会儿啊，可能他跟我把我说200单库存，他答应了200单库存，就直接给我下了，知道吗？稍等一会儿啊。能不能玩？你告诉我能不能玩，好不好？收到货之后，还是这句话啊，收到货之后你们去看，知道吗？这东西值还是不值？39块钱相当于多少钱？40块钱，20块钱一个枕头，明白吗？拿手自己去摸一下，知道吗？自己去摸一下，知道吗？软不软和，知道吧？里面还有什么那种决明子的，就是咱们眼睛比较好，对咱们睡得也比较好，就这种，好不好？然后颈部还可以按摩的，知道吗？带那种磁疗点的。什么情况啊？我自己贴票子行不行呢？把小方。